当你玩星界龙拿到五张三星卡，忽然遇见变形重组器，是什么感觉呢？云巅论道争锋起，星剑入尘先赠礼，三子成军龙还击，同门相欺生泪喜，石甲连我金铲疾，青苔石印堪古意，龙心七窍多诡秘，金蝉眼泪变法系，星界卡池小异地，三星那枚先就席，荒狼灭生四界，速入六境赌一切。好，三费三星已就位，且待运至同起飞。嗯，天降金光神格柱，此间大道果不负，变形重组天欠度。岂不见幽影法龙落云间，三星人马持长镰，暗影千军断生念，龙神猛冲永无前，生死由我言。我笑金鳞多寂寥，犹在攒钱定基调，岂不知生死已难料，神龙尽嘲笑，人马直呼妙。小小玉龙和独道，三星幽影谁能招，连环冲击皆不饶，人马再不遭。屠龙勇士甚年少，玉龙一怒起风暴，宵小之徒何堪造，云台归去犹自道。又向神龙求秘宝，用金细心淘，不见金铲豹，且收豪，再与人马合法貌。